汉尼拔对此并不满意，觉得对方是从网上找的素材，他要听真实的叫声，否则他什么也不会说。为了让汉尼拔开口，路易斯竭尽全力满足了对方的要求，可没想到汉尼拔只是在戏耍他，这下直接惹恼了路易斯。为了节省时间，他干脆把汉尼拔五花大绑，并威胁道，如果不配合他们，他的余生都将会是这个造型。见路易斯来真的，汉尼拔没有丝毫犹豫，当即说出了他的分析，把比尔的样貌特征、三维体重以及家庭住址全都一股脑的说了出来。回到家的路易斯便对汉尼拔的推理进行验证，经过一段不太复杂的头脑风暴后，他觉得汉尼拔说的有道理，于是第二天他便驱车来到了那个地址，按响了门铃后，开门的果然是水牛比尔。路易斯一开始假装没认出对方，接着便问起他见没见过失踪的女孩。比尔一脸警惕的回答没见过。可这时房子里面传来了微弱的呼救声，见事情败露，比尔赶忙跑回屋内，而路易斯也掏枪追了上去。在经过了一间灯光昏暗的房间后，路易斯循着声音来到了地下室，可关上门后这里漆黑一片。当然黑只是对路易斯来说，水牛比尔因为有夜视仪